注意看这位老先生戴的这副墨镜时髦吧？这老先生啊，不是别人，正是国际奥委会主席巴赫先生。他戴的呢，更不是普通墨镜，而是 TCL 推出的雷鸟 AR 眼镜。日常形态是这样的，与普通眼镜几乎一模一样。最近这人工智能这么火，我就一直在思考一个问题：你说这未来的人工智能会有全新载体吗？第一反应肯定是不会，毕竟这手机多方便啊。但是看到雷鸟 AR 眼镜之后啊，我觉得随着人工智能的发展，未来的手机恐怕是要 C 位不保了。原因嘛，也很简单，它的某些特性就是手机无法比拟的。我们人类社会啊，对于技术发展有一个最基本的共识，那就是通过技术的不断进步去解放双手。我们假设你在国外旅游看不懂路牌或者菜单，如果只有手机，那你还得找到专门翻译的 app， 举起手机拍照再转化为外语。可是这个 AR 眼镜不一样啊，它能通过自带的摄像头直接识别并翻译，这效率差距啊一下子就显现出来了。再一个就是安全问题，不管是家长还是老师，肯定都提醒过你吧，走路抬起头来，不要埋头看手机，不安全。但 AR 眼镜除了可以观看，还可以通过语音播报等方式，完全可以一边像正常戴眼镜一样日常佩戴，一边观察路况，同时还保证安全，你的颈椎还得到了保护。还有啊，隐私问题，手机不管你怎么贴膜，别人想偷窥，总是有办法的。可 AR 眼镜就不一样了，往脸上一挂，外人谁也看不着。还有一个最重要的 ，AR 眼镜被认为是 AI 大模型的理想载体。目前啊，雷鸟 AR 眼镜已经开始搭载阿里通义千问大模型。随着人工智能的不断发展，如果非要让我选一个能够取代手机的智能终端，那我觉得 AR 眼镜大有机会，尤其是雷鸟 AR 眼镜。那或许有人会问了 ，AR 眼镜千万，为什么单说雷鸟 AR 眼镜呢？这就好像在问智能手机千万，为什么只有苹果、小米等几家卖的最好呢？当然是技术保证啊。上面谈到的 AR 眼镜功能啊，可不是还在设想规划阶段，而是已经落地成量产产品了。目前雷鸟 AR 眼镜旗下产品基本可以实现以上所有功能，而且配置非常豪华。以巴赫体验的这款雷鸟 V3 AI 拍摄眼镜为例，我说几个数字大家就明白了。0.8秒光速抓拍，4纳米芯片工艺，仅39克的重量，1200万像素传感器，就连国际奥委会主席啊都为它点赞。这就是我们中国企业的硬实力体现呐。巴赫体验雷鸟 AR 眼镜是在 TCL 成为奥林匹克全球伙伴的签约仪式上。这次签约仪式之后， TCL 带着包括雷鸟 AR 眼镜在内的多款科技新品，参加在巴塞罗那召开的 MWC 世界移动通信大会，大获好评啊。这次 MWC 展会也是 TCL 与奥运5环的联合 logo 首次在海外展会亮相。在未来的合作中， TCL 计划利用自身涵盖大中小尺寸的全面显示技术优势，为奥运会提供前沿技术支持，为全球观众打造更加真实、更有沉浸感的观赛体验。这一点非常重要。但凡是新事物啊，总要有一个适应过程。体育赛场就非常适合雷鸟 AR 眼镜发挥。比如带女朋友去看球赛，她完全看不懂怎么办呢？给她戴上雷鸟 AR 眼镜，里面有专属的 AI 解说，那些晦涩难懂的术语啊，直接翻译成小白都能听得懂的词儿。有了这个良好的切入点，大众对于雷鸟 AR 眼镜的认可度自然会大大提升，对于整个 AR 眼镜行业的推动也有着积极的正面效果。这恐怕也是 TCL 一系列产品能在 MWC 大获好评的主要原因啊。MWC 那可是行业风向标啊，以往大家都只关注 TCL 的大尺寸显示技术，比如电视，这次笔记本屏、手机屏、AR 眼镜等也获得认可，说明 TCL 在中小尺寸显示技术也是全面崛起。要我说啊， TCL 这一步真是走对了。随着人工智能的发展啊，智能终端的竞争只会越来越激烈，在这种时候率先卡住领先的身位，那真能顶上未来好几年的努力呀。